你妈的理财理念。Round 1， 干啥呢？吃水果呀。那有坏的，为什么把坏的吃完了再吃好的？好了，都坏了，可以吃了。Round 2，来，儿子，给你装个声控灯。装这种干啥呀？这样你半夜上厕所，屋里灯就不用一直亮着了，多省钱。Round 3，这都说养儿防老，我也不知道防啥了。妈又总捣鼓啥呢？那我说错了吗？人亡人家儿子被狗咬赔了6万。我操！你呢？不是妈，你够了！与其这样苛待我，不如打理好自己的财务。你上支付宝搜稳健理财，合理配置，降低投资风险，别老想着高手，以先求稳再求胜，行不行？还是你根本就不在乎我？没有。抖音、